吴家英是穿甲一身裤袄，也毋过伊穿衫嘛是有讲究的，像鞋啊、甲表啊、大，拢是旧啊色，是特别紧的。吴家英第三遍参加奥运，即摆参加25公尺运动手册比赛地点，就伫时尚之都巴黎，而且大会主题就是用伊上佳的旧啊色，伊真爱水，我那是足欢喜。近期特别喜欢今年吧，为什么？觉得很浪漫，很神秘又浪漫。因为这次好像奥运的主视觉是紫色嘛，对。然后就是我现在在我的生活里面都融入了一些紫色的元素，鞋子就是对鞋子。其实我刚刚也穿了一件紫色的衣服。吴家英参加国际比赛就有经验，顶边在东京奥运25公尺手枪项目晋级决赛，虽然落尾是摕第五名，嘛是上好成绩。伊即马对郑健美已经变作读者了。我觉得十年如一日吧，就是都是一样，照常的训练，一样的就是参加各场比赛，面对各场的挑战。就是都是用拼搏的精神往前走，这样子。除了吴家英的运动手枪，还有10公尺空气手枪、甲定向、无定向回背等八个选手，是各项目集团上大。18特别出发去巴黎准备。巴黎奥运射击代表队这一次一共派出了8位选手出征，可以说是军容壮盛，也是所有项目当中的最大团。有42岁的武朝元老林一军来领军，另外还带领了杨坤碧等等的射击名将，希望能够在花都拿下最好的成绩。以上是民视新闻蔡晴景、苏玉森在林口公西靶场的采访报道。更多精彩新闻，请下载 APP 订阅民视新闻网。